我手板这一张看到的是总分，如果是大于8，是吗？所以它阻塞型的呼吸中止症就是高风险。一个人说脸大脖子粗，好，这种大概就是睡眠呼吸中止症的高危险群啊。对，那再来就是第2点、第3点呢，我们就看到 BMI 就是肥胖呢就是高危险群啊。那我刚刚帮道远算一下，他的 BMI 大概是32，所以是落在5分哦，所以那个要贴上去啊。所以那个对第3个哦，这个对这个5分，所以一下子又多得了5分这样子。哇，所以这样算起来，那再来就是男生比较容易，因为男生比较缺乏女性荷尔蒙的保护，女性荷尔蒙其实在停经前就是一种保护的作用。那再来就是睡觉打呼，其实也是可以得到2分哦。所以这样道远算起来大概13分哦。13分，哇，有点不及格，没关系。下一张电视墙要告诉大家说量脖围的重要性，因为脖粗头小，难道真的是短命相吗？什么意思？通常我们会量这个下巴到这个喉结这个距离，然后女生当然没有喉结，就大概是喉结的位置哈。那我们通常会从下巴呢量到喉结大概这个地方。如果这个中间有一个缝隙嘛，如果说它没有办法穿到一个手指的话，大概就是小一个手指，大概就是呼吸中止的高危险群。那再来还有另外一种看法，就是我们如果这个角度越大，通常是越不好的哦。代表说他的下巴非常的窄，可以看到这下巴比较窄。对，那我们可以看到像这个病人呢，看起来并不胖，但是呢，他的下巴很窄，这个角度也很大，好，所以这个有可能是呼吸中止的高危险群。那可以看到这个病人，他的这个角度又更大了，所以可以看到他的呼吸中止确实是有的，他每个小时跟道远一样是11次。好，那一看到这个病人，他也是脖子下巴很短，那这个角度也是更大，所以他呼吸中止次数更高，有16次。对，所以那这个病人看起来就是非常的肥胖了。所以就是虽然他的脖围这个角度看起来很窄，但是他的呼吸中止高达46次，所以跟体重也有非常大的关系。脖围其实一样，就是大概从喉结的位置啦，好，大概这样子量个一圈，没错。哇！血淋淋，马上告诉大家这个数字到底是多少？真的48啦，48。所以刚刚这个脖围大于40就可以得到分数吧？是。所以这个大概就量。那还有一个就是刚刚量那个角度，我们刚刚讲说从下巴呢量到这个喉结的位置，对，它没有办法穿到一个手指头，代表说这个角度太大了，所以没有办法穿过去，所以这个也是呼吸中止的高危险群。钟医师，你看。这样 OK 吗？他干脆把他的嘴巴给贴起来，防止打呼的新方法。这我们一定要做一点卫教，张医师。是因为他这个东西，第一个他是不知道是去哪里买的东西，所以这个并不是专门拿来贴嘴巴的东西。那我像我手上拿的这个，就是专门拿来贴嘴巴的，它的材质比较软，比较不会说撕下来会撕破皮肤。那再来它中间有一个特殊设计，它中间有一个排气孔啦。它那个完全没有排气孔，所以呢，它就会整个就鼓起来。它会不会出事那种？那种会出事。对呀，因为如果它有鼻塞的话，它完全嘴巴也不能呼吸，鼻子也不能呼吸，所以贴嘴巴的前提是鼻子要通畅。对，所以我们一定要学会怎么样用鼻子呼吸这件事情。其实它就是让你强迫用你的鼻子来呼吸啦。那其实用鼻子呼吸有几个好处，第一个就是它的舌头比较不会往后倒，所以有助于它呼吸中止的缓解。所以他晚上就可以这样带着睡。是。那这个道远的照片，您又是怎么回事？这是这其实先把它撕掉，没办法。其实打呼在我晚上的困扰的这个状况下面，其实真的造成我蛮大的一个困扰，因为我老婆其实是一个非常浅眠的人。对，但是在我晚上的时候，我常常有时候打呼声大到她整个晚上都没办法睡，真的。然后她又会觉得说，你怎么突然睡，然后突然又好像很喘一样，这样深呼吸。而且还有一次是我会重视到呼吸中止症这个问题，是因为我有一个朋友因为这个状况走了。他是重度的呼吸中止症，睡着的时候就走掉了。因为我们都知道他睡着的时候，他是会突然也跟我一样，就是睡突然，然后突然没有呼吸的感觉，然后过一下子又突然深呼吸，对，突然。对，很像很久没有快窒息的那种感觉，对，所以我觉得在这时候我会更注意，也去更注重这个呼吸中止症。那我来帮道远稍微示戴一下，通常我们就是把鼻子罩住，好，那他会打气，对，有听到声音，有听到声音，对，但是那是因为没有戴好才会有漏气的声音，但是你看他现在戴好，就声音就非常的小，对，那戴起来的舒适度应该大部分人都可以接受，我想道远现在
感觉一下。对，我觉得蛮舒服，因为它会让你鼻子有风灌进去的感觉。对，然后就是其实就是免得鼻子凉凉的，有点像那种擦绿油精的那种感觉。对对对。哇，我们看到这个医师好年轻哦，才33岁。他开车的时候感到天旋地转，检查发现缺血性脑中风，可是体重标准啊。健检都是健康无虞的。后来他的爸爸是牙医，说：“哎，你有没有呼吸中止的可能性？”结果进一步检查证实，对这个案这么年轻就中风。刚好这位医师是我的学长哦，好，所以他那个时候中风的时候也是，大家也是感到非常的疑惑啦，吼，就说：“哎，怎么会这么年轻？然后也不是真的太过肥胖的人，吼。”不过他那个时候中风之后，他的爸爸很有 sense。就是说，哎，你可能是呼吸中止引起的，所以他就去做了一个睡眠检查，哎，发现真的是呼吸中止症。那我知道学长现在也是正在带呼吸器治疗，对，那带了治疗之后，发现他的血压、血脂肪，然后体重其实都可以慢慢的控制下来，所以他现在目前状况都非常的好，都非常的稳定。我有一段画面是达文西手术，哎，他也可以跟呼吸中止症来做一个治疗，是。现在台湾其实是全世界用达文西手术做呼吸中止症最多的国家。对，所以这个手术它的好处就是说，有一部分的病人，他的呼吸的终止的地方是在这个舌头的地方，在舌头的地方，对，在这个舌根最后面的地方。那这个地方其实用传统手术非常难去处理，所以我们用达文西手术，因为它可以放大10倍的视野，那它的手术的器械角度也可以非常的灵活，所以在嘴巴这么一个狭小的空间，它其实切这个舌头就会非常的安全，那出血量会比较少。所以通常我们达文西手术，如果发现病人舌根有阻塞，我们就会利用达文西手术来处理这部分的问题。对，那再来就是这个。有一部分的人他一讲到手术他就很害怕，那这个手术其实是会有点疼痛感的，所以有些病人他就会选择非手术的方式。那像道元就选择用减重的方式，减重其实减重是非常有效的方式，但是临床上跟病人说，你要减重，其实有些病人会不太高兴，就是说，你可能要用比较委婉的方式跟病人说，或者是你要告诉他要怎么样减重，而不是只告诉他减重这件事。所以通常我们会跟减重医师的门诊做搭配。我是高文英，请到聚焦2.0 YouTube 频道进行订阅，同时到聚焦2.0 FB 点赞。